爱的朋友，早上好，今天是希望你睁开眼睛就能感受到我的祝福，愿健康与你常相伴，愿快乐与你手牵手，愿幸福与你肩并肩，愿一切的美好都紧紧围绕在你左右。快乐是一种心情，幸福是一种感受，朋友是一生修来的福分，友情是一世难求的缘分。愿我们真诚的祝福给你带来开心快乐的每一天，祝你平安健康，感谢你不离不弃的陪我走过昨天，分享今天，迎接明天，愿有我的日子能带给你快乐，以后的日子请你继续陪我走过，不求如胶似漆，不求形影不离，只求你每天都开心，只求你每刻都幸福，人海相遇笑常在，朋友有你更天才，曾经的陌生不代表永恒，彼此的默契延续着友情，岁月会流逝，真情会长在，虽有千万里之隔，但我会常常想起你，祝你苦中无悔，泪中无怨，祝你梦想成真，家庭幸福，送你罕见的蓝莲花，祝你清凉一下，也许祝福只是一种形式，却能带给我们温馨，更能让我们安心，因此别吝啬彼此间的关心，一样的日子一样的牵挂，把祝福送给最想念的你，祝福大家在这个好日子里喜事连连，笑口常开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